这个恶毒的女人！说，这人把阿星绑到哪里去了？我没有派人绑他。傅慈，你为什么就是不信我呢？因为信了你，这剧就没法往下演了呀。离谱！我没死，我这是跑哪里来了？我靠！我这是穿进虐恋剧里来了？这是结婚协议。我的副卡你可以随便刷，就算离婚之后，我也可以给你1个亿的补偿。曾星，我保你这辈子荣华富贵，但我只有一个要求。我们的婚期只有1年，而你永远都不能去追求那些不属于你的东西。什么？还有这种好事？你刚刚那话什么意思？没什么。你这个协议我签了。老板，我的副卡。这女人之前不是说爱我吗？她现在到底在玩什么把戏？哼，不玩我穿越一回，这下咱也变成亿万富婆了。接下来我可不得出去消费消费。喝酒是谁？这个是我们这儿最贵的酒。开！小姐大气。这有钱人的生活可真该死啊！您的副卡已消费5万元，您的副卡已消费20万元。副总，要不先去春色满园一趟，把夫人接回来？不用，你打个电话告诉他，再不回来，以后都可以不用回来了。副总他刚刚发了好大的脾气，他说你要是再不回来，以后都不用回来了。什么？我以后都可以不用回去了？那太好了吧！接着奏乐，接着舞，希望大家不回归。快给我下来！宋秋，别让我提醒你现在是什么身份。新婚第2天就夜不归宿，我看你……闭嘴，别吵！接着喝。你要干什么？这可是另外的价钱。另外的价钱？这么晚了才起来，知道的人呢，知道是媳妇儿；不知道的还以为是祖宗呢。就是，也不知道我哥是怎么同意把他娶的。妈，小严，走呀！这都快大中午了，刚进门就这么没规矩，纯粹是丢我们傅家的脸。差点忘了，男主还有个尖酸刻薄的妈。不过没关系，老板的妈也是老板，为了钱我忍。妈，你喝牛奶。我这不信，吃饭还堵不住你那张嘴。你进了我们傅家，就要懂我们傅家的规矩。你可是我们傅家的少奶，在外边代表的是我们傅家的形象。你把你以前那套给带回来。好的，妈，您多吃点。够！你这是想把我撑死啊！妈，你误会我了。哎哥，你这黑眼圈怎么这么重啊？你昨天晚上做贼去了？
你昨天晚上不会和宋清……你别乱说，我没有啊。今晚我要带他参加商宴，我先带他上去收拾收拾。这是傅家少奶奶的资料，也许我们可以从她这里入手。准备去商宴，我要亲眼见见这个傅少奶。老板，这个社会需要我做什么？少说多做，还有在外面记得叫我老公。哎呦，阿紫，你可终于来了，正好我有项目想和你谈谈，不如咱们旁边。微微嫁给傅慈的是什么绝世大名？搞了半天是这山里的野鸡呀！宋清，我都说了傅慈是我的，你为什么还是执迷不悟？周小姐说的对。惹不起，我还躲不起吗？他刚刚是在讽刺我吗？这电视里的糕点和现实里的有什么不同？你这个野鸡女也配跟傅慈哥哥在一块？我今天不给你点教训，让你知道傅慈哥哥到底应该是谁的男人。宋清，你去死吧！你没事吧，阿星？哥，阿紫，刚刚电视台现场推我，你们可一定要替我做。我没有啊！你们别听他胡说，我刚刚可是碰都没有碰他一下。那你是说我自己跳进游泳池就是为了污蔑你吗？也不是没有这个可能哈。其实要想弄清楚傅太太有没有推周小姐，也很简单，我们查一查附近的监控就可以了。是啊，像这种地方一般不可能没有监控啊。顾风，你什么意思？你也觉得我在污蔑他是？哥，安慈，怪不得他敢推我，原来是他背后有靠山。我什么身份你是知道的，我根本就不认识这个顾什么。但是你要查监控的话，我也不怕。我刚刚真的没有推他。好了，阿宇，你先带阿星回去换衣服。至于今天的事儿，是我们傅家对不起你，我会给你补偿的。唉，不愧是男主前妻心里的白月光，这都明摆的是在耍心眼了。男主还是会无条件的护着。阿慈，先去吧。傅太太应该没事吧？刚刚真的谢谢你了，顾风。傅太太要是不介意的话，我想我们可以成为朋友。清清单纯，就不便和顾少成为朋友了。离婚赔偿500万。凭什么？难道是因为刚刚周星的事情？我都说了我没有推他，明明是他自己跟周日我的。看来不用我收拾你，家里已经有鸿门宴在等着你。妈，我还有事儿，先上去。妈，小妹，我可不想跟你这种丢人现眼的东西争气。你们参加个商演，你都能搞砸？你是嫌作为我们傅家的儿媳妇儿还不够丢人是吗？难道他们说的是刚刚商宴上我和周星发生的那场闹剧？那我岂不是有机会把我那500万给补回来了？妈说的对，是我不争气，没有见过世面，这才给阿慈和傅家丢脸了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第一次参加商宴没经验，不知道别人自己跳下水还要来怪我，这才让那些人看了是咱们傅家的笑话。你在这胡说八道什么？星星姐都跟我说了，明明是你把她推下水的，我看你就是故意针对星星姐。我不是，我没有，我知道自己能嫁给阿慈已经是三生有幸了，怎么还敢在外面惹是生非？我连他们说我是一生穷三货，问我傅家是不是落魄了，我都不敢生气。什么？是谁说我们傅家要落魄了？我看他是不是想在南城混？
我不认识，可是他们后面越说越过分，还问我傅家是不是要倒闭了。给你这张卡，这张卡里有5000万，回去给你好好置买些行头。要再听到有人诋毁我们傅家，我就拿你试问，那没有？听到了，听到了，谢谢妈。妈，你给他卡干嘛呀？我们不是在说星星姐的事儿吗？妈，可是妈，我听那家傅太太小姐们说，他们的首饰都价值好几千万，还可遇不可求。你看我这有什么？我们傅家还能落他们不成？哎，妈，你干嘛呀？这是我花3000多万拍的帝王翡翠镯。什么呀？下去有好的，妈再给你买。这次不要再给我丢脸了。知道了，知道了，妈放心，我以后出去一定会全副武装，争取吓死他。这不愧是价值3000万的镯子哈，这色泽。这很难不称之为是一笔血赚。老板，你这是丢了500万，一转头又赚了8000万。我发现我之前还真是小瞧你了。我可是卖艺不卖身哈。是卖艺不卖身，可是你当初闹着要嫁给我的时候，你说你很爱我，怎么？现在我想跟你做真夫妻了，你不乐意？我去，男主这时候不是应该讨厌我吗？他怎么会突然间人设崩了？我那个不是听了老板你的话吗？我突然想通了，我的确配不上你，与其以后一直两开生厌，趁现在趁早放弃，还彼此自由。什么鬼爱不爱的？我拿钱去做我的快乐富婆不香吗？宋清，难道你从前的样子都是你装出来的？妈，小妍都不在，那我今天岂不是可以一个人好好放放假了？夫人，父母刚刚突发胃病，差点在会议室晕倒，但他又不肯去医院，我只能先把他送回来了。完了，我的假期又泡汤了。夫人，副总交给你了，公司还有事儿，我现在得马上回去了。行，那你先赶紧回去吧。哎呀，10个总裁果然9个都有问题。行吧，谁让你是我老板呢？老板，你醒了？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我看家里没有药了，我网上买，可能得晚点才能到。你先去楼上把那个笔记本拿下来，我还有点事情没交代好。老板，你现在需要的是休息。我休息了，复试的损失难道你来承担吗？复试少你1天也不会倒闭。为了你能正常的活到1年后，也为了我能拿到1亿的巨款，老婆，请你今天务必好好休息。应该是我给你买的药倒。不是吧？月亮世界买个胃药包装的这么高级的吗？那你的药你自己拿着吧，我再去给你倒杯水。宋清，这就是你给我买的药。不是，老板，这些药不是我买的呀。你可真有你！老板，我给我撒开！奶奶只能帮你到这儿了，你一定要想办法尽快把阿楚给拿下来呀！奶奶，月亮剧里那个早死的傅老夫人。
等等，这些东西是傅老夫人让人送过来的。老板，我知道这些东西。好孩子，幸亏这几天有你照顾小慈。我听医生说，要不他这胃病可就变成大病了。其实我也没有做什么。对了，青青，你嫁给小慈的这几天过得还好吧？这还是我穿越以来第一次有人关心我过得好不好。小慈这孩子啊，脾气倔，但是我相信他早晚有一天他会知道你的好的。他要是对你不好啊，你就跟奶奶说，奶奶去训他。只可惜我跟傅慈的婚姻只是做戏，而原本奶奶也是直到死都没看到傅慈跟原主。这个你拿着，乖。奶奶，这太贵重了，我拿着，这就是我们的传家坠子，我就是要送给我孙媳妇儿的。奶奶，我去给阿慈报个药去。奶奶，您怎么来了？我不来，难道活活看着你把自己累死？青青真是个好孩子，你既然娶了她，就应该给她好好过日子，听见没？我知道了，您就别操心了。奶奶回去了。看来你还是一如既往的会哄奶奶开心。你说这个呀？这是刚刚奶奶硬要塞给我的，你找时间给我还回去吧，我不能要。你确定要我还回去？你以前不是做梦都想得到傅家的这条传家项链吗？以前是以前，我们现在只是纯洁的金钱关系。再拿着这个不太合适。哦，对了，这个是你看病的发票，一共是30500块，这个给我报销。你现在倒是喜欢迫不及待的和我划清界限。既然决定了要放你自由，那我总不能拖泥带水，让自己再对你心存幻想。医生说了，你掉了这瓶点滴就可以出院了，你自己看着点哈。喂，你好，傅太太好，我是顾峰。听朋友说，傅太太好像对投资有点兴趣，我这儿正好有几个不错的项目。时间地点我可以马上就到。这是我筛选出来的几个项目，傅太太可以仔细瞧瞧。谢谢，叫我宋青就可以了。那你就叫我顾峰吧。这上面说项目要是盈利，盈利的80%都给我；若是亏本，你还要把本金补给我。毕竟是我来拉你做项目，那自然要替你承担这些风险。不行不行，这不太合适。其实，如果你真的觉得过意不去的话，可以来我们顾氏上班。我记得你好像是高材生毕业，反正在家闲着也是闲着，倒不如来跟进我们这些项目的后续发展。又能赚钱，又能名正言顺的在傅家摆烂，这条件好像确实是有点诱人啊。而且我们公司福利待遇非常好，项目做成的话，奖金收入也很高。我想，如果你缺钱的话，一定会很喜欢。真的吗？那我们这就……他不会去的。傅慈，他怎么在这儿？顾总公司要是缺人，我可以给你介绍几个人才，但是让我傅家夫人去顾氏，绝不可能。但这是我和宋小姐的事情，恐怕决定权不在你傅总身上。不是吧？我只是想搞点钱，顺便偷点懒，少演点戏而已。这是什么迷之发展？他不会去的。那个俗话说得好，有钱不赚王八蛋，不然我们就……我替他决定了，他不去。哎，等等，傅慈，你干什么呀？傅慈，看来你比自己想象中的要在意。你放开我！不是你弄疼我了。宋青，你怎么想的？难道我给你的钱还不够多吗？让你一个堂堂傅少夫人去给顾峰打工？
打工怎么了？你又不可能养我一辈子。你是说过离婚后会给我1个亿作为补偿，可是我查了一下海城的房价，1个亿，我可能买一个好一点的房子就会花的差不多了。所以我觉得我很有必要找一份工作维持我以后的收入。所以你就顶着富少夫人的名号去给富家抹黑？好，那我等咱们协议结束以后再去找工作，行了吧？不行，自己的前妻沦落到给别人打工，这名声传出去好听吗？那你到底想要我怎么做？离婚后我会再给你一笔钱，让你能够维持现在的生活。算了吧，一个合格的前任就应该跟死了一样。你也不可能因为我当了你1年的富太太，就妄图想来操纵我的一生。你觉得我不让你出去打工是妄想操纵你？难道不是吗？好，就算是我在操纵你，但宋清，你别忘了，当初是你要嫁我，这一切都是你自找的。从今天开始，你也不用出门了。什么时候想通你自己的身份，什么时候才来找我。父慈，违背他人意愿，私自囚禁可是犯法的。你觉得谁会闲的没事儿？富家的事儿。原来这才是这个世界最真实的样子。我刚刚竟然试图去和父慈讲道理，看来我也是疯了。阿星，阿慈，你怎么看起来这么累？我听阿言说你最近跟宋清在吵架，你该不会是因为宋清吧？跟他没关系。不过你怎么突然这么懂我？我是给你送这个来的，我们产品部的报表刚出来，我就赶紧给你送来了。产品部由你把控，我很放心。阿慈，那我们产品部这次这么突出，你有没有什么奖励要给我呀？放心吧，我会让财务准备好你们部门的绩效奖金的。我才不要呢！我堂堂周家大小姐，怎么会缺这点钱？一直跟父慈这么僵着也不是办法，我还是得先稳住他，等1年后拿到钱再赶紧跑路。你看得懂吗？就在那儿偷瞄。你这项数据好像不对吧？根据市场行情，你这利润好像高得有点离谱啊！你懂什么？你一个外行人也配在我面前指手画脚？你懂什么是市场行情？如果这种程度都能在你们富士当高管，那我在富士起码能做到副总。这个供应商不论是价格还是利润都不突出，我不明白为什么非要选他，建议你彻查一下。彻查什么彻查？宋清，你少在那指手画脚、危言耸听。要是真让阿慈查到那家供应商的背后是周家，那就完了。是吗？如果你觉得我是在危言耸听，那你怕什么？老板。好了，别人是上个月的报表，这次就算了。阿星，下不为例。我知道了，阿慈，下次我一定注意。不气不气，别人生气我不气，气出病来无人替。我若气死谁如意？况且伤身又费力。这一大清早的，家里怎么这么热闹啊？哎，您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我孙媳妇儿，省得这阿毛阿狗的想着办法欺负她。该死的老太婆，总有一天我要让你好看。青青，过来，坐到奶奶这儿。对呀，父慈油盐不进，我还可以去找奶奶帮忙。奶奶，我一个人在家好无聊呀，我想出去上班。好呀，正好让小慈给你安排到护士，正好你们小两口也可以多培养培养感情啊。不是，奶奶我不行，他不合适。他不合适谁合适？你早都该把青青带到公司，省得他们不知道谁是真正的富少夫人。奶奶。奶奶，我还是带您去医院看看您的哮喘吧。你和小青好好的，比去看100个医生都强得多。可我真的不想和这个大魔王再待在一起了。你好啊，新同事，我叫陈一。你好，我叫宋清。看见没？那个女人叫周星，
传闻他跟总裁走得很近，你可千万别惹他。我没想招惹他，但他显然是要来招惹我的。那个，我先去上个卫生间，我一会儿再回来。宋晴，你别以为有那个老太太给你撑腰，你就能有恃无恐。在傅氏，你还是得听我的。周小姐，我是来上班的，不是来宫斗的。就你也配来傅氏上班？等风头过去了，你信不信我立马让24把你给开了？无故辞退，记得赔我2恩就行。你个贱人，该不会以为有老太太在，你就能稳坐傅夫人的位置吧？那万一那个老太婆要是死，你想对奶奶做什么？宋晴，咱们就等着瞧。没错，原剧里奶奶的死好像是和周星有关。不过既然这次换我来了，那我就绝不能让悲剧再度上演。这是我新做的产品部报表，那个供应商绝对有问题。我说了，上个月的事情就算了，你不用久处不妨。看来老板对周小姐还挺在意的啊。不过老板，周小姐好像对咱们的关系有一点误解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我是想说，你觉得咱们把咱们假结婚的消息告诉他怎么样？让他不要再跑来对我和奶奶发神经了。以为1个亿那么好赚？要是被奶奶听到风声怎么办？我保证小心，绝对不让奶奶发现。说的倒是好听，到底是不想让周星误会，还是不想让其他人误会？什么？先是背着我去见顾风，然后又要闹着进顾氏不成，现在又要透露我们假结婚的消息。宋清，我最后再提醒你一次，现在的身份是傅少夫人，劝你收起你那些不该有的心思。实在不行，咱们去挂个脑科吧。宋清，宋清，老板，我保证对傅氏和傅家绝无二心，您能别乱想吗？傅总，顾氏的顾总。次来，傅总不见怪吧？顾总倒不如说说这次前来有何目的？听说傅老夫人的哮喘又严重了，这是千年老参，对治疗喘疾有着奇效。傅家的事儿，傅家自己会管，就不劳。老板，这千年老参可遇不可求，我感觉奶奶她很需要呀。放手！那我就替奶奶谢谢顾总啊。宋清，我叫你放手！你能不能不要这么小孩子气？到底是奶奶重要还是东西重要？傅总出事了，刚刚老宅打来电话，说老太太又犯病晕倒了。什么？朱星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我听说奶奶病了，所以特地来看望她。那你消息还挺灵啊！我跟傅慈都才刚得到消息，你这就探病完了？奶奶是哮喘，你还带香味这么强烈的百合来探病是什么意思？我不知道哎，我去花店说来探望病人，他就给了我这个。连哮喘病人容易对花粉过敏都不知道，我看你以后还是不要再来给奶奶添乱了吧。姓傅的，你倒是给我给力一点呀！确实，奶奶现在的病情不太适合见外人。外人？阿慈，你是说我是外人？行了，离开这儿吧，你还是赶紧走吧，奶奶这里不欢迎你。你别以为这样就能救那个死。救不救得了不是你说了算。聪明、理智，还待人真诚。其实，如果傅总不喜欢的话，不如把青青让给我。傅慈，你干什么？刚刚那话又不是我让顾风讲，你在这冲我发什么火？不是你让他说的，所以呢，
短短几面就能让顾风对你这么上心，宋晴，我还真是小看你了。啊？总之，以后不准你再单独跟顾风见面。你说不见就不见，反正能把人当物件，用让来形容，那个顾风看起来也不是什么好人。你最好保证没有这个。当然，我保证。等我改变奶奶的结局，拿到钱，你看我再理你一个试试。对不起啊，宋清，我不敢帮你拦住他。没事。宋清，你怎么没带电脑呀？今天可是每个人都要讲自己方案的。我这电脑不小心被狗弄坏了，不过你放心，方案都在我脑子里了，没什么问题。行了，既然人都到齐了，那咱们就先开会吧。阿慈，这次要不由我先开始。我熬了1个月才准备出来的项目方案，周星这个小偷。以上就是我演讲的全部内容，谢谢大家。这次方案很不错，无论是新颖度还是实用性都很合适。这个方案你费心了。这是我应该做的。你来干什么？这个是公司，你别乱来。我为了那100万奖金呕心沥血，你居然这么轻而易举的就给我抢走了。那100万？是说刚才的项目方案？没错，是我做的。不过你又能拿我怎么样？你为了一个男人不择手段，丧心病狂。周星，你难道不觉得自己脑子像是有病吗？我有病？那你呢？你如果清醒的话，为什么要跟我抢阿慈？你现在就去找那个老太婆，说你要跟阿慈离婚。我忘了，老太婆快死了，现在就算你去找她说什么，估计她也听不见。你胡说什么？这么着急，你要去哪儿？快带我去看奶奶！副总，您来了，苏老夫人呢？病危了。不惜一切后果，全力去抢救。静静，放心吧，奶奶一定会没事的。宋小姐，傅先生，老夫人现在情况非常不稳定，这个是病危通知书，要不您还是先签个字。你又要去干什么？去找周星。奶奶的病重不是意外，肯定是周星干的。宋琪，你疯了！你敢打我？是在杀人，你知不知道？我就是在杀人。他挡了我的路，我杀他不是应该的。就为了一个傅少夫人的位置，你懂什么？成为傅少夫人是我一生的目标，要不是因为你，早都结了。至于那个老太婆嘛，年龄也大了，我送她一程，又有什么不应该？这个畜生！宋姐，你不要打！傅慈，难道你还要继续帮着这个杀害奶奶的杀人凶手吗？我没有，我根本就不知道奶奶病重的事情。再说，我怎么可能是杀害奶奶的凶手？你还敢在这儿演戏？刚刚医院已经打个电话来了，说奶奶快不行了。你与其在这里毫无证据的攀扯那些，倒不如先回医院，再看奶奶最后一眼。很抱歉，副总，我们已经尽力了，但是，不可能！为什么？明明我已经很小心了，为什么还是改变不了奶奶的结局？不可能！
就让奶奶安安静静的走吧。好了，阿慈，抱歉，奶奶已经去世了，我相信她在天之灵一定也不想看见我们这样。是你，是你这个杀人犯害死了奶奶！你给我关了我的命！我真的没有把奶奶怎么样。阿慈，凤千是不是伤心过度，已经开始胡说了？你相信我，真的是他，是他嫉妒我有奶奶成了，嫉妒我成了富少夫人，所以才故意想办法害死了奶奶。哥，奶奶她……阿紫，你到底有没有在听我说话？杀死奶奶的凶手就在这儿啊！宋清，你在这发什么神经？星星姐怎么可能无缘无故会害奶奶呢？没事的，小妍，宋清她伤心过度，骂我几句没关系的。不值，信我。我会去让张生调奶奶的监控记录和治疗记录，阿泽，也是为了让宋清安心。老夫人生前病房里的所有诊疗视频，还有监控记录。阿星在那天之后，确实没有再进出过奶奶的病房，甚至连奶奶的治疗记录也没有任何异常。宋清，奶奶的死真的是一场意外。宋清，你真的误会了。虽然我跟奶奶的感情不深，可毕竟奶奶是从小看着我长大的。我又怎么可能去害死奶奶呢？一定是奶奶的医疗记录和监控被周星动了手脚。你以为这样就能掩盖得了你杀害奶奶的罪行吗？凤太太就算伤心过度，我还是要控制一下自己。毕竟，虽然周家没有富家世大，但也不是纸老虎，能任由旁人爬头上。哥，下次懂事说干净，不要再让我给你善后。你刚刚为什么要放周星离开？因为没有证据证明他真的就是凶手。我发誓，奶奶的死绝对是周星干的。可是警察抓人，他不会只看你的发誓。医生刚刚说过了，奶奶的死因是突发性的肺功能障碍，基本上可以排除他杀的可能。这就是一场意外。宋清，你是最近太累了，所以才会疑神疑鬼。你先好好休息一下。就算我提前知道了所有结局又怎样？我根本就改变不了什么，我甚至连自己能做什么都不知道。宋清，你真是个废物！我会让奶奶风风光光的下葬，你要挺住啊！你难道不想见奶奶最后一面吗？我去见奶奶最后一面，但等葬礼结束了，我们就离婚了。我不能改变奶奶的结局，但至少我能改变自己。宋清，你说什么？我们的协议就此作废，等葬礼结束以后，我们就去民政局离婚。啊！去你的电视剧吧，老娘不干了！哼，不好意思啊。不过看样子你确实在傅家压抑了很久。等等，傅老夫人的事我很遗憾，但是如果你想离开傅慈，我之前说过，顾家的大门永远为你敞开。不，想要干什么？宋清是我太太，你给我离她远点！傅总，金丝雀也是需要自己的空间的，你总是这样把她看得这么紧。就不怕有一天他会离开你？等葬礼结束以后，我们就去民政局离婚。金丝雀，
原来顾总就是这么看我的呀。顾总，谢谢你的好意，不过顾家我暂时先不会去。宋清，你换傅家，我也不会跟你回去。我之前说的话是认真的，这是你之前给我的黑卡，以后我感受。傅慈，你干什么？顾风，你再敢靠近宋清，我猜你也不会想知道我会做出什么。傅慈，你个混蛋，我要抽血！你老实点！你这个神经病暴君！我跟离婚，现在马上离婚！闭嘴！不准再提离婚！你以为你是谁啊？你说不准就不准啊！你就这么想走？对，我在傅家1秒都待不下去了。不是说奶奶的死不是意外吗？你想要害死奶奶的人罪有应得，就只有留下来，找到他害死奶奶的证据。他来了，亏了。哎呀，老公，这里是办公室，你别这样嘛。快叫我宝贝，老公。宝贝。哎呀，讨厌！都说了回家再弄，让人家看笑话了吧？你来干什么？阿慈，你们刚刚是在干什么？快用你的霸总语录疯狂说出。青青是我太太，我们刚刚当然是在做一些夫妻之间该做的事。晚上回家再继续哦，老公。阿慈，你刚刚是不是骗我？你明明说跟他是骗奶奶的。贱人，你到底用了什么方法勾引阿慈？没有呀，阿慈她就是爱爱到骨子里了，赶都赶不走。怎么可能忽然对我这么冷漠？真是讨厌！都说了让阿慈亲一点了，搞这么多痕迹，让我怎么穿衣服呀？你给我闭嘴！你不是说过傅慈是因为奶奶才娶的我吗？现在即使没有奶奶，我也还是坐稳了傅太太的位置。位置只能是我的。说的什么？你掉心了，不然你以为我出不是？宋晴，你别急着得意，我迟早会把你赶出府，你就等着瞧。你都听到了吧？这确实和我认识的周兴判若两人，但这并不能成为他杀人的证据。我一定会找到最有力的证据。本次大会，我要宣布一个非常重要的人事变动：产品部的总经理将由我的太太宋清来担任。大家好，我是宋清。副总，有这样一位贤内助，真是令人羡慕呀！这郎才女貌，还真般配。是啊，多般配啊！阿慈，宋清才刚来公司，什么事儿都不懂，当经理不太合适吧？青青本身就是名牌大学毕业，完全可以胜任。况且只是一个市场副吧，给青青练手成做事。不愧是霸总，这小词儿拿捏的可真是死死的。另外，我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要做。青青要回来吗？恭喜副总、傅夫人。我去一趟卫生间。确定这样演技管用？周兴能够毫无痕迹的害死奶奶，肯定有人在背后帮他。只要我们给他压力，他肯定会用相同的手段再来对付我，到时候就能人尽皆知。你注意安全。没事没事。傅总，傅氏要是倒闭了，你就去娱乐圈发展了。你假装深情的演技都要把周兴给气死了。
只需要一把火，周星就能露出马脚了。还请你继续你的深情人设。我演技这么好吗？阿慈，你们这是？陪欣欣去产检。都说了不用紧张了，他非要去。才刚怀孕就产检，有点早吧？我也是这么说的呀，可是他说他等不及了。正好你在，这是我给宝宝买的衣服，他们大男人办事我不放心。阿星，你帮我看看。好了，再当个医院就该下班了。贱人，去死！立马帮我去干掉他！我帮你干完这票，你就放了我老娘吗？当然，只要你帮我干掉这个人。你上一次杀掉老太婆，似乎和她有关。是因为这个女人，我早就是富太太。现在肚子里怀着那个贱种嚣张的很，恨不得喝她的血。我要你给她用最毒的毒药，把她死之前痛苦的样子录给我听。没有这种药。我不管，去头去脚，你也是药剂师，给我弄！ Every time I see you, 그대 눈을 보다면 자꾸 가슴이 되sol해요. 내 운명이죠. 把衣服穿好，这样像什么话？他脑子有错，不如他姐姐。恩爱演的差不多了，周星应该差不多要动手了。 你得把我身边的保镖给撤一撤。不行，他现在正在气头上，正是冲动的时候。你把我保护的太好了，他都没有机会动手。你要钓鱼执法，懂不懂？不可能，你死了这条心吧？你说不可能就不可能呀！你有时间等，我可没时间等。 醒了，周星派你来的，你还挺聪明。既然知道，那就配合我把人打了吧。这是什么？你的保胎药。等一下，周星给你多少钱？我给你10倍。而且，杀人可是要枪毙的。钱算什么？他绑了我老娘威胁我。其实我早就帮他杀过人了。 原来他就是杀死你儿的凶手，那至少你得让我解决一下内急吧。别废话，我真的很急。你也不想让自己弄得一身脏吧？我一个中了药的孕妇，肯定跑不掉的。你让我去一下吧。这可是你逼我的。 贱人！我把剑使你这个过来，我戳死你！去死吧！就是他杀了奶奶。没受伤吧？没有没有，一切都好。这种方法太冒险了，以后不准再用。小气鬼，好不容易找到凶手，连个好脸色都不给。 怎么样？都交代了，李明是医院医生，利用职务直变阿瑟南，而幕后指使就是宋庆。要不是因为你，我早就是傅夫人了。你给我去死！就算没有他，你也不会是傅太太。我照顾你是因为你父亲的临终嘱托，没想到放纵你到犯罪的地步。而且，你爱的人是我，都是被这个贱人迷了心。够了，周星，我说了，我从来都没有爱过你。
我刚刚说的都是真的。他父亲对我有恩，临终前把他托付给我，我容忍他，对他好，都是为了报恩。不过你和我解释这个干嘛呀？我们只是协议夫妻。你到现在还觉得我们只是协议夫妻？他该不会是喜欢上我了吧？可我不是原来的宋青啊。不行，我不想再拿虐恋剧本了。看来我也是时候离开了。你居然真的敢对阿星动手？尤其是你个狼心狗肺的东西！你忘了我爸以前是怎么救你的吗？周星买凶杀人，这一切都是他咎由自取。周总，当务之急先要把小姐捞出来才是。就算我妹妹真杀了老太婆又如何？有了这张精神病证，她一天牢都不用坐。他说的是真的，周星杀了奶奶却不用坐牢。真的精神病人确实有保外就医的资格，但是你放心，我会请最好的律师团去证明他伪造病史。我相信你，你一定要让他坐牢，给奶奶报仇。听说你被绑架，我很担心。你怎么来了？小青是我密友，她出事了，我当然要关心一下。密毛线啊！问过我意见了吗？她是我的夫人，就不劳你来关心了。周瑜可是发了血誓要找你们傅家报仇，你确定你能保护好小青？傅家要是连自家夫人都保护不好，就没有存在的必要。没有存在的必要。说得好，那就让傅氏消失吧。在想什么？在想过夫。穿越的时候，我还没有把短剧看完，也不知道他在原剧中到底扮演着什么角色。宋青，你还知道自己是傅太太吗？副总，不好了，咱们公司大门被人泼了油漆，还窜上热搜了。立刻开车去公司。早听说傅慈心狠手辣，没想到他连诬陷杀人、害人如意的事都做得出来。唉，大公司一向不把人当人看，要不然你以为傅氏是怎么做起来的？现在不是正口舌之快的时候，马上找人先把条幅扯下来，再去公安部把热搜撤下来，报警查这附近所有的监控，找到挂条幅的人。是，副总。这周星才刚入狱，傅氏就被人挂了条幅，看来周家这是早有准备。不好了，副总，傅氏的股票大跌，看来热搜还是影响。不对，热搜不会有这么大的影响，这明显是有人在操作股市。这么大的收益，不像是周家所为。对了，副总，挂条幅的人查到了，正是周瑜。多派人手保护宋青，24小时保镖不离身，周瑜要鱼死网破。是我。什么？我知道了，副总，周星被保外就医了，现在说看他出来后直奔傅氏。周星，你竟然真的出来了！我出来了，特意出来索你的命，马上就送你去见你老板。闭嘴！你没有资格提他。宋青，你勾引父子，我不怪你，我到底要怎么做你才满意？我就说傅慈为什么会娶这么个普通女人，原来是小三儿上位啊！他早就勾搭上了，傅氏水真深，可怜周小姐啊。宋青，我把傅慈让给你，你放过我，别送我去坐牢了，好不好？给专业道歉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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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周星，你这颠倒黑白的功力可真是有一手啊！滚！大家都看见了吗？傅慈为了小三家暴我。律师团已经做好准备，明天就你法外就医起诉。周星，准备好在牢里过一辈子。哦，对了，别指望周瑜会救你，周氏
马上就要改名为傅氏。父子，不是，这些人怎么听风就是雨啊？公司是不是受的影响很大？股票暴跌了30%。对不起啊，都怪我下午不小心中了他的陷阱。你道我什么歉啊？他杀人放火，该道歉的人是他。我突然发现你这个爸子还挺可爱的。我又不是神经病大狗逼了。哎呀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我现在可是您最忠诚的员工。是吗？拿出点行动来看看。老板，员工可是只卖艺不卖身啊。员工不卖身，老婆可以啊。副总，夫人跟小姐回来了，是不是有急事找您？他刚刚是想亲我，他不会真的喜欢上我了吧？儿子，网上的事你都看到了吧？现在舆论一边倒，对我们傅氏很不利呀。妈，有事你就直说。我要你和宋清离婚。哥，你知道现在网上骂的有多难听吗？只有离婚才能平息这场风波。这一切都是周家造成，跟宋清没关系。公司都这样了，你还要维护他吗？够了！宋清为这件事已经牺牲够多了，这件事不要再提。妈和小妹找你做什么？关于周星的事儿。你想干什么？现在继续我们刚刚被打断的事。不可以，我不要。为什么？宋清，欲擒故纵的把戏可要适可而止。你看不出来我是真的在拒绝吗？可是你之前不是爱我爱的死去活来的吗？为什么结婚之后你就好像变了一个人？难道一个人对另一个人的爱可以说变就变吗？还是说之前的你都是你装出来的？不，那是因为我根本就不是原来的宋清。哎呀，你别问了，我累了，先休息了。奶奶的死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宋清的绑架也是他自导自演，为的就是除掉我。我就知道这事儿没这么简单。宋清那个狐狸精不知道用了什么手段，把我哥迷惑过去了。伯母，您跟奶奶都是从小看着我长大的，我怎么可能去害他？那网上那些视频，我也不知道是谁拍了那个视频陷害我。我当时被迫入狱，我哥也是没有办法才出此下策。我刚出来就想去找阿紫说清楚，可宋爷根本就不想让我见他。妈，大兴姐你还不清楚吗？她从小就心地善良，那个宋清，我可没那么大的本事。你来的正好，你给我滚出傅家！傅家不欢迎你这种脏东西。小妹，实在不行，咱们还是去挂个眼科吧。怎么年纪轻轻的眼睛就瞎了？连谁是脏东西都看不清。杀害你亲奶奶的凶手就在你背后，我和你哥想尽办法收集证据，你居然还护着他，难道你真的要帮他逃脱法律的制裁吗？凤千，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我已经把阿慈让给你，你到底要怎么样才肯放过我？阿星姐，你不用求他，你和我哥天作之合，该滚的人是他。你说让谁滚出去？傅言，我是不是从小太娇惯你？给我滚回国外继续读书。哥，你为了一个狐狸精居然凶我，都怪你，你就不该存在。要是没有你，我们家会清醒了吗？小慈，小妍好歹是你的亲妹妹，你怎么可能因为外人打自己的妹妹？宋清从嫁给我的那天起，你就是我的家人，而真正的外人还在那里挑拨是非。哥，我讨厌你！一个维护杀害奶奶凶手的妹妹，我也不是很需要。马上消失，下一次见面只会在法庭上。那个，傅慈，
谢谢你来帮我。不必了。算了，送佛送上西，我还是等周兴和公司的事都解决了再离开吧。周氏的收购案出了问题，还收购在女朝不能进行，但突然有家公司也开始大量收购周氏的股份，咱们大量资金都用在收购上，要是收购失败，去好好查一下这家公司的底细，能拿出这么多钱收购周氏，一定不行。副总查到了，微风科技的背后公司其实是顾氏。果然。怎么了？收购周氏的事儿被顾风查了一手，没关系，我们会准备制定新的收购计划。好，这是明天开庭律师让我交给你的。夫人跟顾风的关系很好，会不会？他不会是高明的人，不要这么揣测他。是副总。去准备明天的开庭吧，盯紧顾风那边的动向，有任何异常都告诉我。别白费力气，我哥已经买通了医院，给我开了精神病证明，我不用做一天。他们在医院做了伪证，此事不好取证，恐怕在法庭上对咱们不利。你在复试的工作记录我都调出来了，从工作内容上来看，你明明不存在任何精神异常的行为。那又我就是在公司被排挤过后才得的精神病，而且不都是拜你所赐，你给我精神损失费不是应该的吗？哦，是吗？那不然你听听这个呢？出来了，我出来死了你的面子！我害死了老太婆又怎样？我照样被弄出来。贱人，你敢录音！同样的坑我不会跌倒2次。周兴，没有人能逃得过法律的制裁。奶奶，罪人都得到了应有的惩罚，您终于可以瞑目了。小青刚刚可真是打了个漂亮的翻身仗啊！你来做什么？我来看看小青。周宇现在可是困兽之斗，他最容易做出偏激的事情，你要十分小心啊！你大量收购周氏股份的时候，怎么没见你心软？现在跑来，难道走到今天这步没有你的参与吗？我是商人，以利为先。周家这块大蛋糕，我顾氏分一块，合情。你可真是一个道貌岸然的伪君子。说得好。小青怎么这么说我？是我做错什么了吗？总算见到男绿茶是什么样了。没有啊，我随便说的，你别当真。我和青青还有事儿，不准你自便。有意思，看来你比想象中要聪明。你怎么突然认清顾风了？我好像也从来没有被他迷惑过吧？明明是你自己误解我和他的关系。总之，你认清他的真面目就好。他表面笑嘻嘻，背地里是个狠角色，少和他接触。我知道的，老板。收购周氏的新方案遭泄密，我们手中股票大跌。副词，你总要给董事会一个解释吧？副词，解释吧，这事怎么办？就是啊，这机密文件都能泄露，肯定出现了内鬼。你的办公室随意进出，只有顾夫人跟张助理。不可能是他们。张助理跟着你这么多年，我倒是信得过，但早就听闻傅夫人跟顾风关系密切，这几年的弯弯绕绕，你也和他说行吗？是，我也早有耳闻。果然是傅夫人泄的密啊！说了，不可能是他。穆总，上次和周家大小姐的事儿闹到晚上沸沸扬扬，股票大跌，我们都忍了，没有多说什么。但这不代表我们董事会都是好欺负的。就是，董事会可不是你父慈的一言堂。我大体想法蒸发了，副总你总得给个说法吧？分钱的时候口口声声说可以为傅氏抛头颅洒热血，出了危机就急着找个替罪羊。要是这样的话，你的股份也都别要了，去把他们手里剩余的股份全都按市场价收回。是，副总。别，副总，我们也是关心公司前景，毕竟
机密泄露是件大事。是啊是啊，我们是关心则乱，绝对没有退出董事会的意思。我再问你们最后一次，真的不退？那就好。以后别再让我听见从你们口中有任何一句别肃静，我亲手把他踢出复社。你是吸血鬼！副慈，你真的没有怀疑过我吗？从现实的角度来说，我和张生确实最有可能作案，而且我还知道你的密码锁，所以我的嫌疑很大。从法律意义上讲，我们是夫妻。你跟顾风一起搞垮我，副总，你还挺聪明的嘛。况且，我也相信你不是那样的人。谢谢你相信我。夫慈，我们还是先来想想泄露的补救方案吧。苏晴，到底还要逃避我，逃避到什么时候？可我们根本就是两个世界的人，根本就不应该产生交集。夫慈，我们不合适，所以还是等事情结束，我们……别说了，这段时间你还是先回家休息，等事情处理好了再来上班。可以。答应的这么干脆，难道你早就预谋好了要离开我，离开公司？反正我在这儿也只是给你添乱，我在家反而能给你减少麻烦。奇怪，我的项目书呢？不会是落在公司没有拿回来吧？我知道，但是做新的收购方案时间太长，而且你不找出内鬼的话，做10000个方案也是徒劳啊。算了，只是去趟公司而已，我自己快去快回吧。总算找到了。谁？苏青，已经检查过了，放心吧，没什么大事，定时过来换药就好了。别难过了，那些文件我还抢下一部分呢。苏青，我觉得我得特感动，特感谢你。不必了，我差点忘了你是个没心没肺的混蛋。那些文件我就不应该抢。我用得着你抢吗？说你偷就偷呗，你手受伤了怎么办？对不起啊。竟然宁愿受伤也要保护那些文件，父子到底何德何能？是啊，要不是宋青，我早就闭嘴！自作主张动手的，顾总，我也是为了咱故事好啊。小文件没让你打人，你知道事情要是闹大了，故事要面临什么吗？顾总，我知道错了。滚！身边不许有废物。医生说了不用住院。不行，万一伤口感染怎么办？等伤好了再出院。我只是手受伤，又不是瘫痪。副总，你要调查的事有眉目。在我回来之前，一步不许踏出病房。 ”。 。 。 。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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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小青，你伤口怎么样了？他一直都这么对你吗？啊，你说副词呀？嗨，他就是那个性子。他这种霸道的人不适合你。顾风，作为朋友，我很谢谢你的关心和帮助，但我想我们还没有那么亲近。我和副词怎么样，似乎也和你没有关系。小青，他到底有什么好的，值得你这么维护？对不起，副总，这次盗窃打人和上次收购案泄露都是他做的。对不起，副总，我不该鬼迷心窍偷文件，都是我的错，求您放过我。副总，我愿意无偿献出所有股份，求你饶过我这一次吧。股份？对，全部股份，我1分钱都不要。该伤害的，送到司法机关，要挺哥处理。把他的手废了。顾风来过了，这你都知道？什么破品味？探病就知道送百合。再说了，他怎么知道你手受伤了？我不知道啊，我跟他私底下真的没有联系。这样最好。小慈、青青，你们回来了。等等，小慈，周星的事我和小妍都听说了，是我们错怪青青了，我想给青青道个歉。妈，你别这样。小慈，小妍这次受到的打击也很大，你看出国的事能不能缓一缓？不行，他已经是成年人了，应该为自己做错的事情负责。她可是你亲妹妹呀！等等，青青，小妍她年龄小，不懂事，你能不能劝劝小慈？小伯母求你了。我求有什么用？副词这个大魔王也不可能听我的呀。不然再放傅言一次。好。告诉傅言，这是最后一次。请谢谢你。这也没发烧呀，怎么突然间脑子就不好使了？宋清，对嘛，这才是我认识的副词。到公司后跟紧我，不准乱跑。好了好了，知道。总裁跟夫人的感情是不是越来越好？有吗？夫人，你可算醒了。我这是……咱们发生了车祸，你已经昏迷3天了。父亲呢？父亲怎么样？医生说副总伤得很重，尤其是头部出血很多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醒。
你都昏迷1周了，该休息够了吧？快点醒过来吧。据本台消息，富士集团总裁傅慈遭遇车祸，情况不容乐观，富士或将面临拆解和被并购风险。抛售！我要把我的股票全抛售！不能抛，公司现在还……我支持泰森富士，谁知道富士什么能行？早点拆了，各自单干。是啊是啊，富士现在就没有主理人，早晚倒闭，拆了算了。谁说没有主理人？我作为父慈的妻子，在他受伤期间，我将全权带领他行使父慈。你看，就你那点股份，你没说话的份儿。那如果再加上我们的呢？我和我母亲的股份已经全部无条件转让给父亲。现在你是富士集团最大的股东。宋青姐，我知道是你替我求情，不让我哥把我送出国的，对不起，我错怪你了。都过去了。宋青姐，我哥他怎么办呀？傅家怎么办呀？放心吧，有我呢。我会在他醒来之前替他守好公司。叔叔不好了，咱们的竞标项目出了问题。备车，马上去故事。不必了，我自己来找你。这是送你的，希望你能喜欢。所以是你一直在背后搞鬼，你居然还想趁着父子受伤击垮傅氏。是我，这是他傅家欠我的。他爸害死我妈，那是他罪有应得。小青，跟傅慈离婚吧，等我吞并傅氏，分你1半股份。不可能！你要想搞商战的话，今晚放马过来。张生，送客。钱包比我的都长。老板，你也该醒了吧？你这都偷懒半个月了。我穿越过来，明明是想来做富婆的，结果现在却成了007苦逼打工人，都怪你。我好像有点想你了。今天我们故事邀请大家来到此，很简单，目的只有一个，就是我们的故事竞标演讲会。关于我要宣传的一些内容呢，大概就是这个意思，你们大家可以仔细听听。关于这份文件，我们这上面都有标，然后大家呢也可以根据在你脸色太差了，要不先去医院吧？竞选得标文件之后，这场竞标会很重要，必须入股之后呢，在场。我们故事会给大家很大的信心，这笔分成定会非常得意。谢谢大家。感谢顾氏集团的精彩讲解，下面有请富士集团上台进行竞标演讲。招标。竞标会已经顺利结束了，富士赢得了竞标。傅慈，是我。
这段时间辛苦你了。你怎么可以挡在我的前面？你可是男主呀，你怎么能被问你不是原则不坏吗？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担心？我死了，也许我还可以追回来，但是你死了，可能就真的死了。对不起，晴晴，我保证，我以后再也不会让你担心了。医生说你这段时间严重营养不良，要好好休养一下。对了，你刚刚说什么男主穿越了？我说了吗？我不记得了，可能是因为情绪太激动回乱语吧。穿越这事儿太超前了，我还是先不说了吧。这小年轻亲热也得注意场合呀。妈，我哥和嫂子小别胜新婚嘛。嫂子啊！我跟你说啊，现在呢，宋青姐就是我唯一认定的嫂子，你可不许欺负她。厉害啊！我不在这段时间，你是又平定外患，又搞定内乱。是啊，你要是再睡会儿，我都打算让傅世信送你。妈，顾母的死跟我父亲的关系吗？你怎么知道这事？是不是顾风告诉你的？顾风说的没错，当年你父亲那个人渣，抛弃了他的初恋，也就是顾夫人，转而和我结婚。当我知道真相，想去和顾夫人道歉的时候，顾夫人已经因为抑郁症跳楼自杀了，所以导致我以至于孕期会去坚决离婚。顾风是个可怜的孩子，顾风是不是出什么事了？没事，妈，您放心吧，我能处理好。所以这就是顾风想一心搞垮傅氏的原因。父慈，辛苦了。听了我们家和顾风的事儿，你先心疼的是我。是啊，顾风固然可怜，但你也是被上一代的感情无辜波及的呀。去找顾风讲开吧，让上一代的仇恨结束在咱们手中。谢谢上天把你送到我身边。不是上天派我来的，是根漏电的电线。这是我做的策划案，我打算以生日宴为借口邀请顾风来。好，辛苦你。没事，所以我打算把邀请函亲自给他，这样显得比较有诚意。副总、宋总，肇事司机的幕后主使者抓到了。对不起，你们继续。张助理，你可能要换新工作喽。别跑了，快把你调查的结果给副总说一下。根据多方面指控，证明撞向副总的车是周宇指使的。现在警方已经对周宇实施了追捕。果然是他。那周家现在什么动向？周氏集团被顾氏和傅氏瓜分后，周家人各自逃亡，完全不管周宇的事。妹妹买凶把人，哥哥买凶撞人，还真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啊！你还笑？当初是谁眼瞎只信周兴的话的？还挺气人。不过
作为当事人，要请法庭听取审判结果。顾峰的邀请函就拜托你了。也不吃醋啊？吃醋啊！所以你只能把邀请函给他，多一句话都不准说。神经病啊！顾峰，我想和你谈谈。你是代表你自己，还是傅慈？如果是后者，请你离开。我知道了，我全都知道了。知道了，让你知道，母亲直到死都在等那个男人回来吗？你有什么资格劝我放下仇恨？父，我不是来劝你放下仇恨的。你母亲的惨死也不该放下，但罪魁祸首那个男人已经病逝了，傅家也同样痛恨他。顾峰，你的报仇对象错了。不，就是因为你，如果不是他们，我的母亲就不会被抛弃。不是他们，即使没有傅慈的母亲，也会有其他人，这都是那个男人的滥情导致的。顾峰，商战波及的人太多了，傅慈愿意停手，和你商量出一个你满意的策略，给你补偿。补偿？偿能让我母亲活过来吗？小青，你知道明天是什么日子吗？明天是你忌日。我一直在想，现在败了。顾峰，怎么送个请柬这么久啊？不想他死，马上来1号厂房。别动了，都受伤了。收起你的虚情假意。绑架可是犯法的，你现在收手还来得及。难道你想让你的母亲在天有灵知道自己的儿子是个杀人犯吗？我早就没有回头路了。从我建立故事那天起，一切都是为了今天。等我下到地下，我会给我母亲解释的。对不起，小青，本来答应你不让你难过。你收手吧，我求求你了，你收手吧。现在辛苦你再忍耐一下，我等你很久了。傅慈，你想怎么样？只要我轻轻按下这个按钮，他就砰的一声四分五裂。我要你现在就把傅氏集团转让给我。现在给我出个合同，把傅氏无条件并入顾氏。合同拟好之后，我可以立马签字。如果你着急的话，我可以现在给你音频版合同。看来你对他真的很重要。顾峰，停手吧，现在一切都还来得及。你以为这就结束了吗？我要你用这把刀狠狠地插进你的身体里，直到我满意为止。顾峰，
你这个疯子，你放开我！动手啊！不要，父慈，不要，父慈！没事。不要，父慈！继续，不要停！往这里走！我求你走！别这么打！如果我一早知道结局，我第一个杀的人应该是你！这么看着，让你停手了吗？够了，够了！你伤人了。如果今天必须有一个人要为你母亲的死偿命，那我宁愿是我。苏青，闭嘴！是恨我，恨傅家吧？你来，只要你放过他，随便你痛。就那么。我只知道，如果今天必须有一个人死的话，那我宁愿是我。我疯，你敢！快走，你别管我了！闭嘴！要死一起死！希望下辈子是我先遇到。这2个月咱俩什么也没干，光在医院吃水果了。下回别买他家了，太酸了。咱俩去古风扫墓吧。我明知道是他害你受伤，但是恨他的同时又有一丝怜悯。我觉得自己又当又立。你纠结是因为你很善良，这是你的闪光点。就连我也会时常想起他推向我的画面。走吧，老板。还叫老板？什么时候叫老公啊？当然是1个亿到账的时候。财迷。去死吧！周兴，你怎么逃出来了？是你害死了我哥哥！你才不能让你偿命！素清，你挺住，你一定没事的。死了！都死！大家都死！素清，别睡。别哭。别离开我，医生马上就到。让人过来。青青，我带你回家。
哥，3天了，你至少出来吃个饭吧。宋青姐知道你这样，她在天上得多心疼啊！谢谢上天把你送到我身边。不是上天派我来的，是跟漏电的电线。你可是男主呀，你怎么能逼问你不是一个极恶不坏吗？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担心？我死了，也许我还可以追回去，但是你死了，可能就真的死了。穿越过来，遇到哥，去哪儿啊？哥，你在干什么？青青，等我。宋青吗？我没死。你差点就触电身亡了，幸好你命大。触电？父慈呢？什么父慈？你被送来时只有民警跟着他。没有伤口。你知道富士集团总裁吗？我是他的妻子，求求你把手机借给我。神经病吧！我是富慈的妻子，我打个电话给你一大笔钱。您好，拨打的号码是空号。哪里来的疯子？滚开！你知道富士集团吗？就是那个最大最厉害的富士集团。明天再来做个脑部 CT， 我让医生再给你复查一下。他醒来之后就出现这种癔症了吗？找精神病房吧。我不去，我没病。这里明明应该是富士大厦呀。哥，你为什么想不开啊？我没有想不开，我只是想去找青青。哥，你醒醒吧！青青姐她早就死了。她没死，她只是去了另一个世界。一定会找到抱歉。撞了人就想跑啊？不给点赔偿说不过去吧？傻了？富慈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我老婆离开了我，那我当然要来她的世界找她了。穿越到这儿来，你可不是大总裁了哟。以我的头脑，我马上就会再建立新的富士集团，到时候你还是总裁夫人。自大狂。把这个签了。不是吧？婚姻协议又来，这次还不准我爱上你吗？不，这次是要你一直爱着我。